咱们来画一只飞着的白头鸟，然后找一个清晰的图片来参考这个图片来画。我们来先调一下这个鸟的颜色。新调的颜色不好用，我们先把这个色调好以后，再用铅笔起鸟的形。鸟的形起好以后，这个色可能就会稍好用一些，干一干。新调的这些它阴的特别厉害，不好用。这是藤黄啊。然后这是花青。花青和藤黄它在一起就是绿色。它不够花青，我们就再把毛笔洗干净点，再让它出来。跟我们画画是一样的，你看它这个颜色啊，看都是从花青到绿，再到黄，是吧？它就有个过渡。画画也是，都是由深到浅，由浅到深的一个过渡，都不要画死了。如果一大片全部是这个，它就不好看，它必须有深浅，黑白灰才好看。然后这个是交叉色，交叉。太绿的话也画出来很难看，它要多调着肤色。我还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黑色呀，它好像比墨要细腻很多。墨它画鸟的时候比较粗糙，然后这个黑色还挺细腻。我们现在就用这个黑色吧。然后我们调一个鸟的主色，就是什么叫主色呢？它就是什么颜色最多，我们就调哪个色。看它这个主色，绿色又偏咖色，我们先把这个色调出来，就是主色。我开个灯，然后我怕拍的不清晰。绿色加草绿加上交叉色，它这个颜色就接近于鸟的颜色。草绿或者绿色它都太绿太鲜艳，它这个卡色又太红，花青又太蓝，所以说我们草绿加交叉，然后调出这个色来。这是我们鸟的主色，然后根据它的亮部我们会画黄色，它的暗部我们会画花青加交叉，也可以画草绿，对吧？然后在暗部我们再重的地方我们就用墨，大面积的铺色就是这个调这个肤色。现在我们来起形。我们这个图片就是参考，没必要就跟它画的一模一样。你看它这个腿，两个腿，这个尾巴，就感觉挺丑，是吧？直直的。然后我们画的时候，会适当的能修改就修改一下，就是不要跟照片画的太一样。那个铅笔坏掉了，还是我们之前的画鸟的方法，然后画一个小的椭圆，一个大的椭圆，再画一个小的椭圆。
还是想它都是几何形体。尾巴梯形，对吧？然后翅膀三角形啊。当然，你们熟练以后就不用这么画了，你怎么画都行。它熟练以后，翅膀大概形定好以后，我们就根据我们这个位置，证明我们的位置定好了，它就是这个位置，然后就开始刻画它的形体。我们先来画它的嘴。以平行这个做参考，它嘴是斜着还是平着，还是水平的，还是斜上还是斜下？它的嘴是张开的，两个三角形。画画它都是为不管你什么技法，它都是为画面服务的。你最终的画面感比较强就好。我们画这个这个位置图大圆小圆，都是为我们整体的效果做参考用的，跟我们画鸟做参考用的。这是画了个大概的位置，我们会根据它具体的定在哪里，待会擦去它的多余的辅助线，再去改变它。鸟眼也画不太圆呢。我现在这个图片在电脑上不方便拿过来，然后就把它黑色的斑块画出来，它这是一块白色的毛，然后也画出来。这是它脸部的一块，都给它画出来。其实这个形刚一画的时候，我们能看出来这个鸟画的这个形啊短了，所以说我们可能会擦去它的这个形状，再往这里延伸一点。所以说还是这个形还是为我们最终的鸟的效果来服务的。可能这个尾巴就没有用了，它的形就不准了。所以说画画一定要灵活，不能死搬硬套。凡是艺术的东西，它都没有具体的公式，怎么弄出来，是吧？就像乘法口诀一样，7乘8等于多少呢？7、8、56，它就等于56。但是画画就不行，它需要你灵活的去对待它，掌握它。它还是一个三角形，对吧？但是我们会让它在三角形里把这个形给它找出来。
这是肚子上的一块毛，这是尾巴上的。尾巴太短以后就像人一样，感觉挺矮的，然后可以把尾巴画的稍微长一点。看它这个尾巴散开就不好看，那怎么弄好看一点？这样吧，感觉一个正面的尾巴散开了，感觉不舒服，很大，跟身子一样大。它这样尾巴小一点。这是前面这个翅膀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个翅膀。两个翅膀。最后我们来研究这个尾巴怎么弄。然后把肩膀这一块毛也给它画出来。它这里小的羽毛比较碎，不像麻雀那样比较整齐，可以多画几个。然后这是第一层，然后还有第二层，在这里。第二层。羽毛它不要画太尖，它都是方方的形状，看。画的太尖了，半圆一样就很丑，不好看。宁方勿圆嘛。就像这一排一排的，也是很死板，它必须得变化一下。你看这个都一排一排一模一样，然后把这个变成圆的，这个方的，这个朝这么弄一下，稍变变。然后最后最长的这个羽毛，我们来画它。一个，两个。它这个长的应该大概就是17根吧，大概16、17根。我说的17根是从这一根到最后一根全部算上。
这是前面的这根翅膀，然后它后面还有一个，我们也给它画出来。现在画出后面那个翅膀以后就很乱，我们可以等等画它也可以。有鸟爪。这鸟爪一定不能画重了，重的话就会很丑。意思一下算了。然后这一个长的，一个短的，这个鸟爪太垂直了，我说怎么这么丑呢？可以在这里来一点。对。这个鸟爪一定不要重了，重了就不好看。大概把后面的那个翅膀大概的画一下。它画出来，我们会用色用墨很浅很浅。我们最后再画这个翅膀。现在这个形就先这样切好了，用这个勾线笔，然后蘸黑色，太干掉了，蘸着水，调一下笔。调的这个笔啊，就是说水分不多不少的时候，就是感觉可以了，水分不多不少的时候来勾这个嘴和眼，多余的水分可以吸一下。好了，我们来勾，一定要把毛笔拿稳了，往下放一下，可以看得更清一些。能看得到吧？看得到啊。先勾嘴，下笔要稳，然后行笔。哎呀，我的手怎么也抖啊？然后就下笔、行笔、收笔。今天早起去打羽毛球了，然后没打过他们，好像是打球打的，然后手好像累了。如果打球打的太激烈的话，可能就影响画画。他肌肉在抖。这个眼明显了小了一点，我们可以画的稍大一点。就怕手挡住摄像头，往下放一下吧。拿稳可以画半个圆，再画半个圆。哇，这手怎么说抖就抖啊？
勾好线以后，我们就用那个丝毛的毛笔，这一根来沾黑色，把毛笔先洗湿，然后调好，调的不干不湿。调匀了嘛，毛笔不要它有水，还有色。毛笔头散开成这样的，然后来撕毛，一定要撕的短，很短。往下放下，看得更清。撕毛的时候也要想它的头是立体的，它不是说你平刷一遍，跟刷油漆一样刷一遍就行。你撕毛的时候感觉它这个靠近眼和嘴的地方要重，然后淡淡的往后过渡过去，有一个过渡。先撕一遍，一定要投入进去，有感觉的去画。有精神的人画出来的画才会有精神，这不是那个什么西安美院一个老师说的吗？你自己得有感觉才行。你想画一个什么样的画，去有感觉的去画。你看，我就画成这个样的时候，我感觉这个地方太齐了，应该有一些出来的毛，让它过渡的自然一些。然后就会再画几个，让它碎一点，灵活一点。不要跟眼挨住，要留一圈白色的，把眼圈留出来。这一根这个。这个宣纸啊，手工的，它都有毛病。然后我们找个镊子把这一根给它夹下来。刀也行。再离近一点吧，看得清一些。有时候它不是一定撕的是毛，它就跟小颗粒一样，它感觉像很短的毛就行，它不用说你撕的
多么下面，我离近了看一下啊，看就这种感觉。然后我们去再撕它。一定要心细，有个过渡。你像这缺一块，我们就把它补上。都是由深到浅，由浅到深的一个过渡，不要画死了。眼的周围画的重一些，你看这就有点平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画重，让它有个过渡，从这到深到浅，一个过渡。它这个头顶感觉有点粗糙，是吧？我们再给它整理细致一些。画画一定要找到感觉，就像跳舞一样，你得有感觉才行。像唱歌，对吧？不是张嘴唱就能唱好。艺术的东西，它都需要你灵活的去掌握它。好像跟艺术挂边的都不是很好弄。你进来看一下。就是找这种感觉，像这个地方，你看它有没有过渡，就像一块黑，然后我们把这一个地方再给它过渡过渡。有时候你的画好看难看，你肉眼看不出来，拍个照片都看出来了。这儿一块黑色。现在毛笔比较干了，然后我可以再调一下，蘸一点水，笔尖蘸一点点水，然后再把毛笔调湿。太干的话就撕不出来了，就画不显了。到这里吧，看得清。经常调笔，把毛笔调得很好用才行。感觉这个地方不够重，我还会把它加重，加到最重的时候就行了。这就是画面最重的一个地方，鸟的头部。
像这一块也是接近白色毛的地方要重一点，它会显得它这一块白更白，黑的更黑。不好用了就挑，毛笔不好用就挑，不要一直画下去。还有心一定要细，细心细致。看我画这几根毛，就是为了它有个过渡，就是说由深到浅，黑白的交接的地方有个交接，不要说黑的一下就白了，是吧？它都有一个过渡才好看。可以在重的地方稍来一点点。这翅膀这肩膀这一块，我稍用墨把最暗的地方稍撕了一下。我再拿镜看一下啊，就有这种效果。然后我们再继续画它头部。